进入2022年，鹅毛大神在2022.03.05的官方固件百兆版硬件的基础上修改精简，发布了 X96X4 外贸安卓电视盒子的新的固件升级文件。请注意，本次升级只提供百兆版网口机型的升级文件。如果刷错了机型，电视盒子很有可能会变砖，只有返厂维修了。接下来介绍一下刷写前我们需要准备一些什么硬件。双工头 USB 2.0 数据线是此次刷写必备的。双工头 USB 的原理很简单，可以自己进行制作，找来两根不用的工头 USB 线，截断后把两边相同颜色的线对接好，焊接，然后再做绝缘，这样就 OK 了。也可以购买现成的双工头 USB 数据线。打开下载页面以后，可以看到两个文件。X96X4 Pro 1.2MG 是此次2022.03.05百兆网口版的固件更新文件。V3 Setup 是专用的刷写工具。刷写程序和固件文件可以到视频下方的链接去下载。双击 V3 Setup 程序，选择适合你的语言种类。接下来的步骤都是按照默认的下一步就 OK 了。如果遇到防火墙提示有风险操作的话，请点击允许本次操作。右击安装好的刷写程序，然后选择以管理员身份运行，然后点击设置菜单，再点导入镜像，然后在弹出的窗口中找到你存放固件镜像文件的文件夹，选择对应你电视盒子型号的镜像文件，然后点击打开，等待程序检查镜像文件。在右侧的烧录配置栏里，勾选叫 Bootloader。把 USB 双工头数据线的一端插入电脑，把 USB 双工头数据线的另一端插入电视盒子 USB 3.0 的蓝色接口，用牙签顶住耳机口里的按钮，不要松开，然后插入电视盒子的电源线接通电源。当电视盒子与电脑连接成功以后，系统会有提示音，并且刷写程序也会显示连接 OK。请立刻拔出耳机孔里的牙签，此时点击开始，等待刷写程序完成。整个刷写程序大概耗时需要3分钟。
刷写进度条显示为绿色的 100% 时，点击右侧的停止。接下来拔掉电视盒子上的电源线和 USB 数据线。到此，电视盒子的固件刷写就完成了。接下来可以把电视盒子插回到电视上。启动后检查一下系统版本号是否是更新后的3月5日版本。如果版本正确，祝贺您已经刷写成功。